这是2023年最后一部灾难惊悚片，未知病毒蔓延整座城市，感染者在几十分钟内便倒地身亡。一切的源头还得从这辆列车说起，司机突然感觉身体不适，导致列车失控发生侧翻，茫茫多的乘客疯狂奔出地铁站，中途不断有人咳嗽倒地，他们每个人像是感染了某种疾病，显然不是列车失事造成的伤害。官方的响应十分迅速，为了防止病毒扩散，立刻将车站附近隔离起来。一位外国老者好心的搀扶伤者，却被警方误认为小偷给抓了起来，于是他立马打给女儿求助。安娜骑车匆匆赶来，凭借警察的身份，她毫无阻碍地翻过了警戒线，随处可见的伤者已经来不及顾及，她径直跑去关押父亲的隔离室，看到那名警察已经毒发身亡。撬开门锁后，安娜询问父亲在列车上到底发生了什么，后者说车厢里突然散发出浓烈的煤气味，接着所有乘客开始呕吐，直到列车脱轨发生侧翻。安娜让父亲先骑摩托车离开，多年从警的直觉告诉他，这起事故绝对不是意外。匆匆来到车站的监控室，他看见有位闲庭信步的女士十分可疑，正要拍照时，监控画面突然暗了下来。安娜连忙跑出去查看，却发现对方早就不知所踪，在附近找了一大圈，她看到神秘女子递给一名患者几管药剂，接着又迅速的消失不见。安娜正要上前询问，想不到那名患者已经痊愈，跑路的速度不输正常男性。就在她追上去四处搜寻时，无意中发现有个裹尸袋动了一下，打开一看，这名患者居然还没死透，咳出的血液溅了安娜一身，后者心中大骇，身体很快传来不适的感觉，想不到病毒传播的速度这么快。就当安娜无力地瘫倒在地时，那名患者突然现身，对着她的手臂扎了一针。与此同时，副总理卡梅拉正在召开紧急发布会，他说已经掌握了切实证据，这是一场恐怖袭击活动，更多细节还有待进一步调查。匆匆结束发布会后，卡梅拉又婉拒了一位富商的对话请求，因为他的女儿也乘坐了那辆事故列车，到现在还下落不明。卡梅拉正准备去找上级请假，谁知对方突然喷出一口鲜血，恐怖病毒居然蔓延到这里来了。按照应急处理流程，卡梅拉就这样稀里糊涂的由负转正，而苏醒过来的安娜不但感染症状全无，甚至还有精力跑去办公室查看救了自己的患者资料。根据手臂上残留的指纹，她很快便找到对方的住址。这个名叫哈利的女孩十分可疑，她居然拥有治愈病毒的解药。安娜正准备离开办公室，警局局长突然从身后追出，警告她不准再出现在这里了。原来安娜之前试图收集局长的贪污证据，此时已经是停职状态。经过一路的风驰电掣，她很快抵达哈利的住处，见对方想要逃跑，早有准备的安娜一把将人抓住。哈利的情绪十分激动，他说自己并不想在列车上投毒，全是那些人逼迫的。突然对面楼栋传来两声枪响，哈利就这样应声倒地。安娜气愤的大吼一声，在他身上找到一本精美的笔记本，上面有一段留言之词，落款署名是位非常有名的网络博主。于是安娜直接来到对方的住处，询问他是不是认识哈利，还不待博主否认，他就看见桌上的奇怪皮箱，打开一看，浓烈的煤气味迎面扑来。安娜猜测这很有可能就是病毒源，于是直接带着博主来到警局的审讯室。当他说出哈利已经死亡时，博主的情绪变得非常激动，他说那些人承诺过会保证哈利安全的。显然博主也知道这次恐怖袭击的幕后主使，死去的哈利只是被利用的工具人而已。可就在这时，局长带着一名律师走了进来，斥责安娜在停职期间滥用审问权。眼看博主就要被律师领走，安娜急切地将自己的发现全盘告诉局长，见后者丝毫不以为意，他当即反应过来，自己的局长恐怕又被收买了。这次恐怖袭击远比想象中复杂的多。果不其然，刚刚上任的总理卡梅拉再次召开记者发布会，他说某家生物公司已经研制出了疫苗，而且会免费提供给本国市民。一时间卡梅拉的声望大涨，借此机会他还公布了一项外国居民监控法案，这能有效地杜绝类似的事件再次发生，因为他们已经锁定了这次恐怖袭击的幕后主使，正是从国外移居过来的市民。与此同时，一位土生土长的光头大汉在网上发布了一条视频，他说病毒爆发时，有位外国老者的行为十分可疑，不但没有任何感染迹象，事后还仓促地逃离了现场。安娜看完后大为恼怒，因为这位国外老者就是自己的父亲，监控视频被人为剪辑，显然想污蔑他的父亲就是主谋，却不知老父亲此时已经来到上班的公司，发现这里已经被愤怒的市民糟蹋得不成样子。这时候一位神情沮丧的男子走了过来，对方自称名叫罗杰，他的妻子就是事故列车的乘客之一。虽然对方成功突破警方封锁回到家里，可早就在新闻里知晓一切的罗杰并不敢打开门，因为家里还躺着几个月大的孩子，最后只能眼睁睁看着妻子被堵在门外毒发身亡。如今终于找到杀人凶手，罗杰越想越激动，两人在推搡中不小心滑倒，结果导致安娜父亲当场死亡。当安娜匆匆赶到现场时，他对罗杰的怒意可想而知。
正如对方看见妻子死亡时的表现一样。无比讽刺的是，民众居然一边倒的支持罗杰，认为他是为民除害的大英雄，连总理卡梅拉都亲自出来站台。结果这个男人没过几天就被保释了出来，可安娜却咽不下这口气，她觉得卡梅拉可能也有问题，于是利用警察身份的便利，居然将对方给强行绑了过来。安娜觉得这次病毒事件其实是他们自导自演的闹剧，否则疫苗怎么可能这么快上市，目的就是为了推行外国居民监控法案。见自己的生命危在旦夕，卡梅拉终于交代了一切，其实他也是被逼这么做的。事发当天，有个人突然闯进办公室，拿出一份法案要求自己推广。起初卡梅拉并没有当回事，直到手机上收到女儿被绑的视频，于公于私之间，他无奈地选择了后者。不过更多的内幕就不得而知了。安娜翻看卡梅拉的手机记录，总算相信对方也是被利用了。不过在观看他女儿被绑视频时，意外发现一条有用线索。卡梅拉认出背景墙上的数字编号，正是某处地铁站的休息室。两个人循着地图来到现场，卡梅拉的女儿果然就在这里，却不想一位壮汉突然出现。经过一番激烈的缠斗，安娜总算成功杀掉对方。虽然卡梅拉的女儿获救了，可她并不想参与这场阴谋的角逐。安娜没办法，只能继续独自调查下去。她悄悄潜入研发出疫苗的生物公司，在这里居然发现了一份流感疫苗的接种记录，将前后所有的线索串联起来。除了那个网络博主，大部分都跟这家公司的老板关系密切。安娜主动找到在警局任职的同事，将这些天的发现全盘托出，包括她父亲在内的外国居民之所以能够免疫病毒，因为生物公司在前两周就以流感疫苗的名义悄悄帮他们注射了病毒抗体。可就在这时，电视上插播了一条紧急新闻，前警员安娜其实跟他的父亲一样，是这起病毒事件的主谋，因为他为了帮助父亲逃脱，亲手杀死了一名交通警察。安娜没想到幕后黑手的反击来得如此之快，正准备离开时，同事居然劝他去警局自首。安娜表面上答应下来，反手就是一记重击，匆匆跑出屋外，将同事锁在了家里。第二天一大早，官方媒体宣布正式实施监控法案，本市的所有外国居民将在身体中植入生物制药公司生产的监控芯片。安娜的心中十分不甘，再次找到卡梅拉，表示生物公司的老板就是病毒事件的幕后主使，唯一无法佐证的就是他跟网络博主的关系。卡梅拉之前并不知道这位博主私藏病毒，无比惊讶地告诉安娜，对方就是公司老板的儿子。安娜的证据链总算拼凑完成，既然警局局长已经被收买，他不建议亲自当一回执法者。再次潜入网络博主的家里，安娜还没开始盘问，公司老板突然冒了出来，他想用博主的性命逼迫对方坦白一切，谁知老板却表示眼前的这位只是自己收养的继子，接着便直接开枪将其击杀。安娜惊得目瞪口呆，想不到这个老头如此心狠，自觉稳操胜券的老板得意洋洋，他说火车站的病毒只是开胃菜，真正的袭击还在后面。安娜装作好奇的模样，出其不意拿起灯台朝他砸下。女人想到枉死的父亲，下手的力道越来越重，他就这样解决掉了幕后主使。当安娜匆匆跑回家里，还没来得及清理身上血渍，便看见一大帮本地居民堵在了门口，他们大多数人都在病毒事件中痛失至亲，这回终于可以伸张所谓的正义了。以上就是恐动雪梨的全部内容，喜欢的朋友记得持续关注，咱们下期再见。